大家好啊，欢迎收看今天的面具人。今天是2020年的11月20号，星期四啊。哎呀，我在想，现在的这些小年轻啊，还活在古惑仔那个年代呢。今天美国的华人搞出了一件奇怪的事情，我的标题也讲了，红二代在纽约上演喋血街头。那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是一群小年轻为了争车位，然后呢两边大打出手，其中的一个小哥还挥舞着棍棒上演了一套打狗棒法，紧接着然后呢就发生大事儿了。等一下我会放视频给你们看的，其中呢有一个小哥啊被拿棍子的 K 了2下以后呢，一看情势不妙，打不过对方有武器呀，惹不起你我躲得起你总行吧，然后呢就跑回了自己的车，驱车想要逃跑。谁知道呢，这个拿棍子的小哥就是不依不饶，现场表演恶狗扑食，追杀这个开车的小哥，继续拿棒子追上前砸那个开车小哥的车。结果呢，这一下子把人家开车的人给弄急了，开车的小兄弟直接油门一踩，方向盘一打，嘟嘟嘟，把那个拿棍子的人直接从路边撞进了才开张第一天的云享饼屋啊！差不多就是11月18号北京时间嘛，在纽约法拉盛凯辛纳大道中美超市前发生的这个事儿啊，就是因为2辆豪车因为争抢车位发生争执，所以呢2名车上的4名年轻小兄弟呢就开始下车大打出手。面具人这里还有现场的视频，咱们先来看一下啊。有一辆车冲到店里，就是那个开宝马的那个车跟这个车的2个车主为了抢一个停车位嘛，那个开宝马的没有抢过他，有多少人受伤啊？好像2-3个人。就员工他主要是这个2人打了以后撞见司机没事，员工好像听说2-3人伤了。这边好像板栗店有老板看到啊。板栗店老板。因为他直接冲进去，员工在里面，幸亏可能是不是有顾客不知道有没有人在里面买东西，反正好像说2-3个人去医院，那边好像有个人也看到了，2-3个人，可能伤的。可能不是很重还是怎么，反正他们说有人受伤。看完了吧？由于现场视频呢有些过度的和谐，所以呢我不能公布出来，或者是你们一个没看到，那也不能怪我，等于被和谐了嘛。想要观看更多的现场视频的话，可以关注我的 Twitter 或者 Telegram 群组啊。我先给大家说一说这件事情最新的状态更新啊。路过的路人有2人轻伤，大家肯定最好奇被车直接冲撞进店里面的那个人现在的生命体征问题，对吧？那面具人我告诉你们，这个人生命没有问题，只是腿部骨折了。然后呢，这2个打架的人呢，现在面临的问题可就大了，破坏公物、制造暴力事件，很可能要坐牢。有钱的话呢，那你就交保释金打官司嘛，看各方面追究他什么责任不，然后呢还要看赔偿情况。不过呢这些红二代呢应该是不缺钱的，但是呢我看他才开一个奥迪，感觉也不是非常有钱的，但是呢总感觉也是不缺钱吧。那你们知道为什么面具人我会这么认为啊？留学生啊，如果是那种家里面没钱的勉强出国的这种华人留学生啊，他在现实生活中是非常低调的。为啥？因为没钱惹不起事儿，没钱没底气，学费都是勉勉强强的凑，生活费都是紧紧巴巴的，在国外没有当地的工作，靠国内的人民币维持你美国的生活，那生活成本是相当高的，而且呢还要面临和别人合租，处处被房东压制的生活，对吧？你说你在美国有工作赚美金还好说，你没有工作的话，只是上学或者是做个兼职干啥的，你的生活压力还是非常大的。你在国内吃一碗炒面炒米饭只要10块人民币，但是呢你在美国可能要10几20块美元，
懂了吗？差了7、8倍呢。所以呢，这部分没钱的留学生啊，大概率是惹不起事儿的，甚至呢，他们连在网上当键盘侠的底气都没有。一般能惹起事情的，都是家里面条件比较好的，并且呢，从小呢家教并不是很注意的，或者是比较溺爱的孩子，导致这类孩子没有很好的自我控制能力，没有正常的行为能力。比如咱们正常人想嘛，拿根棍子在大马路上打人打车子，这肯定是不正常的行为，对吧？很危险的，并且呢容易出事儿，而且是违法的。但是呢，这些小兄弟就会认为，哎呀，这才叫牛逼呀！不是牛 A， 也不是牛 C， 就是牛逼。老子拿着又粗又长的大棒子，咣当咣当的砸汽车，多帅的！其实面具，说的太激动了。其实面具人，我刚开始看这个新闻的时候，我在想，哎呀，我操！中国人可以呀，牛逼呀，敢在美国大街上打人呀，打老外是不是？我下意识第一反应啊，是中国人在打老外，你们知道吗？可是呢，当我打开这个视频的时候，残酷的现实再一次告诉面具人我，你想多了，这还是典型的中国人内斗。中国人不打中国人吗？错了，中国人专打中国人，惹不起杨大人，我还惹不起你吗？这种欺软怕硬的文化啊，风靡港台两岸三地。台湾人、香港人现在啊，也是被弱者思维洗脑的弱民状态很严重。面对美欧这些强者发达国家啊，他们会主动的选择性无视，每天呢就是盯着这些可怜的小粉红呀、朝鲜人呀、大陆底层呀、被压迫的社会底层，拿他们来开玩笑、来侮辱、来践踏，以此来找安全感、自我安慰。你们还真别说啊，这种专门辱骂大陆人、羞辱小粉红的节目啊，在港台还真的是有市场。这种煽动仇恨、煽动斗争的节目啊，面具人我是做媒体的，我从后台数据一看啊，绝对是热门。咱们华人就喜欢看狗咬狗，知道吗？虽然面具人我也经常批判咱们华人的教育短板、劣根性思维短板，但是呢，我是找问题啊，我并没有说是号召你们去践踏、侮辱别人，对吧？我希望大家看到问题改正问题，我可并没有说动不动骂这些无聊的什么支那呀、畜生呀、狗啊、杂种这些完全没有任何意义的洗脑的话来浪费大家的人生，对吧？咱们人的生活呢，就是学习的过程。你把时间都用在这种无脑的仇恨、辱骂、毫无意义的东西之上，说难听点，你有这时间，还不如把你家的马桶刷刷干净，给你妈做顿饭来的实在，对不对？而且很多这种有钱的官二代呀，或者贪二代呀，他们的父母都忙着撸钱了，哪来时间管教孩子呀？孩子要钱就给，要啥就买。这些人呢是不关心人间疾苦的，因为没有吃过苦，不知道别人过得不容易，所以呢想干啥就干啥。这种问题青少年搞什么暴力行为呢？属于典型的认知缺失，法律意识淡薄，自己做出过激行为的时候呢，他自己不会自知，他也不会认为他自己的行为触犯法律。溺爱的孩子呢，他认为他自己就是王法，跟习近平差不多，别人都是傻逼，自己牛逼。然后呢，就是这类孩子呢，早期的家庭教育出现了偏差，在不良行为出现的时候没有被及时制止，或者是没有因为自己的错误而吃过亏，受到惩罚，长期以往呢，就会对错误丧失认知能力，不会知道什么是犯错。青少年时期，他们的思维并不成熟，考虑问题呢比较容易偏激，情绪呢也比较不稳定，因为青春期嘛，这个荷尔蒙比较分泌旺盛嘛，他们往往会认为自己牛逼，想要对抗权威，但是呢却没有正确的方法。挑战权威当然可以，只是说你拿着大砍刀，拿着大棒子，你挑战谁呀？谁也不怕你拿根棒棒，拿根刀刀，对不对？你觉得你有武器你就牛逼了吗？真正的人呢是用脑子杀人的，而且呢在这一时期，就是青少年时期啊，年轻人他受同伴行为的影响很大，如果他周围的人都是喜欢攀比、吹牛逼、装逼、嚣张跋扈的那种官二代呀、富二代群体，他在这种群体当中就会形成一种极化思想啊，跟着这些二逼学，加重这种不正常的心理。很多青少年啊，他在早期啊，他出现的不当行为，在他成年后啊，都会被社会的铁锤教育以后收敛很多。也有很多青少年呢，
则在这条路上把自己交代进去了，甚至是进监狱。还有呢，很多因为做出了一些比较过激的举动啊，把自己的性命都丢了，你知道吗？很多青少年犯罪，其实呀，这是大部分青年必经之路，你知道吗？青少年谁不嚣张呀？谁没有青春过呀？谁没有犯过错呀？只有少部分的青年呢，会因为家庭教育的好，提前防患于未然，从小就明白与人相处该怎么样去跟人打交道，该怎么做事儿。但是呢，这类小孩呢，毕竟是少部分，对吧？但是呢，也是我们需要追求的，如何尽善尽美的把孩子教育好。只不过呢，大部分孩子运气好了，犯错，得到正确的引导，能重新的走回正轨。还有一部分呢，就越走越歪，越走越偏，人生失败，甚至是把自己搭进去了，知道吗？我总结了几点导致青少年暴力行为的主要原动力啊。第一，好奇。对于欺负别人这样的事件啊，这些青少年会感到好奇，他想要参与其中，体验一下。第二呢，很多青少年装逼啊、打人啊、在街上搞古惑仔行为啊，都是为了寻求刺激，因为他看过别人欺凌他人，或者是看过那种古惑仔电影啊，同学之间口耳相传的社会哥很牛逼，或者是他自己被欺负过啊，他也想欺负别人，他觉得这样做很牛逼，很刺激啊，自己也想获得同样的装逼感、刺激感。第三呢，就是虚荣心驱使，自己认为啊，能欺负别人的人都很强，拿根棒棒去捶别人很装逼、很牛逼，因此呢，希望通过这种行为让自己也变强，让别人羡慕甚至害怕自己。尤其是有几个异性朋友呀，觉得哎呀你好帅呀，对吧？他会以此而获得力量感。第四点呢，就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面具人，我不太建议啊，让自己的孩子去混一些那种富二代、官二代的圈子。在这种群体里面的孩子啊，往往会受到同伴压力的影响啊，比如别人吃啥你吃不起，别人买啥你买不起，人家都在探讨啊怎么花钱，怎么买名牌，你呢，你迫于同伴的压力，会驱使你攀比名牌，或者比谁牛逼，比谁家有钱，对吧？你比不过，你不比，你就会被同伴赶出群体，甚至呢转而成为被欺负的对象。这一类行为的动机啊，在低自尊、缺乏认同的青少年中比较常见。然后我刚才说了嘛，这还是典型的中国人打中国人，华人干华人。那这种行为啊，在两岸三地非常多见。华人呢，要么就是辱骂华人小黄人，要么就是辱骂亚非拉黑人、跪舔白爸爸杨大人，要么就是自我安慰、自我意淫，尤其是对他认为比他弱的人下起手来，那是真的狠。你别看这些反共人士天天在网上辱骂黑人、阿拉伯人、亚非拉，对吧？现实生活中给你来个非洲老哥、阿拉伯大胡子摆在你跟前，戴着头巾的那种啊，你敢和人家动手吗？我在国外呢也去过很多国家观察过啊，大部分华人在现实生活中是不敢惹亚非拉白的，他们唯一敢动手的还就是只有华人。这点呢我已经说过很多遍了，香港人骂大陆人，大陆人骂台湾人，台湾人骂大陆人，就是骂来骂去，你让他们真正的线下开战，肉搏往死的打，动手，往往还是港台人吃亏。大陆人的野蛮程度是最高的，不少国家都知道中国人的内斗，是非常厉害的，对吧？在国外呢，很多人都知道中国人坑中国人。有一本书叫做《丑陋的中国人》，书中主要是说中国国民性的弱点，其中呢也提到了中国人喜欢内斗的现象。有传言说一个中国人是条龙，3个中国人成了虫，还有说一个日本人是一头猪，3个日本人就成了龙。还有一则更形象化的故事，说的是英国人赛跑，后面的人非常佩服前面跑赢的人；美国人赛跑，后面的人想办法要锻炼身体，追赶上前面跑赢的人；日本人赛跑，后面没跑赢的人直接出人命了，为啥？因为他回去切腹了。你说这人好好的，为啥这个日本兄弟要和自己过不去呢？然后到了中国人赛跑，你刚听到起跑的枪声，砰的一声，旁边的赛跑运动员就全部倒地上了。
你一看，哎呀，原来是另外一个人把裁判的枪抢过来，毙了他的竞争对手呀，就剩他一个了呀。然后呢，他就骄傲地走向领奖台，领了冠军呀。哎呀，秦汉以来呢，中央集权的体制呢，至今一直都没有变过。这种集权体制呢，让权力充分地显示了它的优越性。3年清知府，10万雪花银，其中的附加值足以让人们趋之若鹜，逐渐的形成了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的价值取向。为啥要读书？因为读书考上公务员就是发家致富、获取权力的好手段。没有什么条条大路通罗马，只有独木桥，这就造成了千军万马挤独木桥的局面。读书高的核心，它的本质是做官高。如果是读一辈子书没有做官，就会得到一个雅号——书呆子，甚至呢犯禁中举，把你读书读疯了。在中国这种权威的金字塔下啊，大家只想这一条路，就是考公务员升官发财。于是呢，就你争我夺，你死我活，这种单一的价值取向是中国这个社会环境形成内斗的原因。如果把每一个人比作一个单位2个及2个以上的单位因为某种关系组合而成的，那就叫做一个集体。那一个集体既然存在，必然有着某种共同利益或者需求。按照常理来说呢，一个集体里面的各个单位应该是互相帮助，但是呢，在中国这个环境则不然。在现实生活中内斗无处不在，婆媳间争吵，同学之间互相攀比，同事之间明争暗斗，互相打报告，同行之间互相拆台，互相举报甚至给你埋坑。常言道，家家有本难念的经，职场学问多，江湖险恶，人心叵测。为什么呢？因为中国人对权力有着畸形的理解。在中国这种权力至上的社会呢，你有权利，你想干什么都可以；你没权利，你什么都不是。中国这个社会呢，没有基本的人权，所以你看中国的权力者，他的权利是建立在别人没有人权的基础之上而且呢，你看，因为没有基本的人权，在中国也就是说每个人的人权底线都不一样，懂了没？因为没有基本的人权，人权的下限都不一样，只有更低，没有最低，所以会导致有权利的人和无权利的人那个差距是天差地别的呀。在中国的一切都是与权力无关的，那是针对底层人民来说的。但是底层人民想要生活得好，那就要学会怎么获取权利。那怎么获取？无所不用其极呀，否则呢，你就一直可悲下去。不择手段获取权利，这才是最重要的。这源自于每个人都有着错误的认知。现在成了啥了？你在中国说谁是聪明人，那是贬义词说谁是聪明人，一般是指阴险狡诈、不择手段的人，对不对？你在中国，你说谁是老实人，就等于骂谁是傻逼了，懂了吗？聪明人、知识分子是坏人，老实人是傻逼。你要么做傻逼，要么做坏人。看，那我还是选择做坏人吧。这就是共产党几十年来颠倒黑白的这种意识形态洗脑做得非常好。中国通过反右打倒真正有思想有文化的知识分子进步派，说他们是走资派右派，这实际上是反左，并不是反右用这种手法呢，打着左灯向右转，这对他们来说呢是一举两得通过反右打倒了真正善良进步的有文化有知识的有先进思想的人，既消灭了左派进步文化对于政权的威胁，然后呢还让底层的奴才觉得，哎呀，共产党迫害右派，右派才是最好的。于是呢，大家认为右派好甚至是认为极右好没有这个度，大家都要极右转。然后呢，中国人都奉行弱肉强食、保守主义、价值至上，却不知反右反掉的都是左，却把真正的左派进步分子知识人消灭了。说什么知识分子都是虚伪的，像公子沈说的嘛，知识分子、文人墨客都是虚伪的，无产阶级、农民才是最伟大的。其实这根本就不应该放在一块比，你们懂吗？各有各的优点，各有各的工作，各司其职，懂了没然后呢，把中国人包括港台人
塑造成什么样？我弱我有理，把这些底层渔民还推向了一条极右唯物主义、利益至上的民粹反智主义的不归路。这便叫做狸猫换太子，左右翻转大法。其实台湾也一样，大家都是保守主义，自我鼓吹，固步自封，完全抛弃了中华民国三民主义偏左的进步思想，反而呢自我洗脑，盲目自大。其实呀，目前香港、台湾、大陆走的都是民粹反智主义，急速右转，越是反智越是民粹，越是民粹越是反智。因为你反智，你不愿意去学习，你不愿意去接受新的文化和知识啊，拒绝沟通，然后呢你会越来越民粹，你越来越民粹了以后，你的情绪会越来越大，你情绪越来越大以后，你会越来越拒绝外界，然后呢你就会越来越反智。这是一个死循环，你陷入到这种死循环，你就无法进步了啊！当一个民族陷入这种死循环了以后，最终就会导致民族性的崩塌。这些人呢，在崩塌之前呢，就是最好的韭菜，可以最大程度的满足统治者的操纵。所以呢，以至于华人社会啊，人心复杂，竞争激烈，勾心斗角不断。出淤泥而不染的毕竟是极少数，绝大多数人呢还是近朱者赤，近墨者黑。身处在社会这个大染缸里面，想要独善其身是很难的。中国人在潜意识里面啊，都喜欢以个人为中心，没有同理心，看不得别人比自己过得好，尤其是自己的同学、亲朋好友，跟自己同一阶层的，越是和你亲近的人，他过得越好，你越仇恨，他挣的钱比你多，你就会想啊，社会迫害你了啊，他搞什么阴谋诡计才能挣的钱，对不对？你就会不自觉的产生不平衡的心理，甚至有些人呢还想去搞破坏，去加害别人。而如果你自己过得比别人好了呢，你就会沾沾自喜啊，觉得别人都是傻逼，你牛逼啊，别人活该过得不好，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对吧？其实呀，中国人活到这个样子啊，包括内斗呀，互相仇恨呐啊，这都是这些啊畸形心理在作祟，这种畸形形成的成就感、虚荣心啊，牢牢地盘踞在每一个中国人或者是港台人的心里面，很难真正破除。你想要改变啊，你先不要奢求别人改变，你先从自己做起，你自己都做不到一个宽容的人，你又如何强求别人对你宽容呢？是不是？你先做不到理解别人，你又如何要求别人理解你呢？当然了，我说的这些话啊，对于有预设立场的杂碎民主五毛，像那些网军啊，不适用。见他们你都不用屌他，不用跟他废话，浪费你的人生。现实生活中，多接触你值得接触的人，多帮你想要帮的人，多帮这个社会应该帮的人。OK， 不要活在网络虚拟空间。面具人，我在网上我不会跟这些垃圾多废话的，懂了吗？人是活在现实生活中的一砖一瓦的，网络世界只是我社交、娱乐和获取知识的工具之一，懂了没？那好，如果大家喜欢面具人我的节目，不要忘记点赞、订阅、小铃铛啊！如果认为咱们的内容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的话，就请点击转发，让更多的人加入我们，一起提高智商。然后呢，由于咱们这个明天不是要开直播节目嘛，然后因为美国的几个嘉宾时间有时差，所以在北京时间咱们还是玩这个深夜节目啊，晚上12点啊，有喜欢的可以等明天的直播。好了，我们下期再见。